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28日公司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风台狂雷挖进台湾，暴风圈扩大，无排除会登陆台湾。发布风台警报，台东往来离岛跟红头水客轮下晡开始停驶。嘉义中部2日开始连续发生8架地震，今仔透早4点外，搁再发生规模3.8，非常惨惨的地震。日本众议院选举，自民党甲国民党组织的执政联盟是出无过半，现任的首相就好无可能会封闭落台。来看今年第21号的风台狂雷挖进台湾，气象署预估可能会发展加做上强的中度风台，嘛无排除登陆台湾。上近拜二的下晡到暗时，就发布海上风台警报；拜三日时会发布陆上的风台警报；拜四到拜五风台影响上大，全台湾拢会大风大雨。狂雷风台即马伫咧恒春东南东方的海面，以1点钟13公里的速度向西边的方向线震动，甲前一天比，路线又搁向西边修正，搁较挖近台湾，有直接登陆的可能性。自拜三开始，各地风景开始明显增加，北北基甲花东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会开始有落大雨。伫咧风台挖近，甚至有可能会登陆，拜四到拜五影响上大。台风在逐渐通过我们的时候，如果它是比较靠近在东半部的这个区域的话，首先会出现豪大雨的区域，就是刚刚提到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东半部以及北部的地区、北部的山区哦。中南部地区可能在台风通过之后，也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发生。那依照这个路线，气象署上紧伫8日下昼到暗时会发布海上风台警报。因若所在来陆上风台警报范围，又爱看风台上升的路线。分析师讲，风台路线继续向西边修正的关键，就是北边的太平洋高压势力比预期还更加强。所来太平洋高压的强弱，将会是影响路线的关键。不过，狂雷挖近台湾的时阵，暴风半径估计已经伫咧250公里左右。那真正登陆范围会包括规个台湾。北方的西风槽、台风本身以及太平洋高压怎么去互动哦？这个势力相对来说是比夏天的台风复杂很多，这也导致说康瑞台风它的预测路径是一变再变。民间的气象公司预测，风台未来无排除也会向西边修正，或者是向南边调整，有部路线依然有变化的空间。对台湾各地影响程度，也因为路线也搁伫咧变化，所以即马也搁无法度完全明确。气象署资料显示，若是狂雷风台登陆台湾，将会是让57年了。如果风台伫11月登陆，正正伫1967年的强烈风台吉达，伫迄年的11月18，由花莲到成功之间登陆。记录显示，迄当阵花莲地区灾情正惨重，有人员伤亡。记者综合报道。风台狂雷接近东部的海域，台东往来离岛搁红头树的客轮宣布讲，下晡开始到30日停驶。今仔早起，离岛各中小营养午产的业者嘛赶紧补货，离岛的渔民嘛赶紧固定渔船。透早离岛就感受到风台外围环流，甲东北季风增强的风力。南寮渔港的渔民睇风台还未来，赶紧甲船仔绑好条。台东外海风影嘛愈来愈强，海涌一波一波拍开来护港的报花，往回绿岛甲南苏的客船，预备补队停驶一直到31。早起当地居民赶紧来坐船等去处理，因为客船停驶至少会3天，绿岛的物资嘛趁停驶进前赶紧载去。今麦开始涨了，因为连船休风台来休几了天。基本上我们跑2趟完就停了，12点半以后就跑完了。绿岛各中小营养午餐的物资，透早嘛再去护港码头，要再去绿岛，避免风台影响海路的货运，学生囡仔无营养午餐通食。这个啊，哎，这个绿岛国小的，绿岛国小。风台豆挖进东部的海域，东部的离岛是头一个受到影响的，呼吁离岛的居民都要量早做防灾的准备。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嘉义的中部，昨连续发生8架地震哦，饭店到今仔透早又搁发生2架地震，搁有1架的震央伫花莲。中部乡嘛传出真侪灾情，搁有规排的透天厝拢有必损。中部各中的教室嘛有传出灾情，学校的水管嘛破去。学校是表示讲，家在目前无影响到学生囡仔上课。昨天因为地
社区厝顶的树围去地动摇甲绑起，红毛土胶拢落去1楼，楼骹的轿车嘛去夹着，加在地动的时是无人经过。这种咩嘢帮吼，算做空壳啊，吼，昨暝个地动个漏就偏落来，吼，是足危险。这真正有较夸张一点啊，这真正吼，都毋是咱正常施工的方法。规拢倒来，我白白。附近住户拢讲有感觉真摇，连厝内铁门拢去互钱甲倒去，学校嘛传出灾情。这是我们的专任教师区。礼拜地动连续摇8届，中部国中活动中心拄好做人办喜事，加在现场300人无人受伤。拜透早学校统计灾情，有真侪间教室天崩崩落，水管破去，活动中心嘛有物件落去。评估了后，确定安全，200名学生拢正常上课。官府统计，全县地动有14间学校有灾情，中部都有6间，受损金额超过260万。比如说，它部分班级的教室已经有铅钢架脱损、玻璃窗户震裂的情况，我们会适度的将该班的教室移到比较安全的教学环境当中。学校表示，已经有请专家来检查灾情损失，目前也无清楚。搁有中部川这摆透天，有几啊花砖啊落落，壁必损。附近景观餐厅玻璃，把拢碎甲规涂骹。昨暝敢敢踮遮困？我无法要困过，我要生活要，我冇买做生意啊。我讲你用错一下安尼尔，我讲就切起来困袂去啊。统计27暗时到28透早10点半，又搁有3届地动，其中2届源头拢伫咧家己中部，有民众去地动惊甲困袂落眠。目前统计中部6村有传出灾情，21户受损，有4个人接受公所暂时安置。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湾申请加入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步协定，今年 CPTPP 执委会后个月会伫加拿大举行。有专家是认为加拿大甲台湾的关系真好，今年咱应该有机会。咱各位代表嘛，呼吁 CPTPP 的成员公平审查，唔通有政治的考量，互台湾的申请案会当顺利通过。台湾申请加入 CPTPP 进入第4年，一直拢还未有明确进展。因为今年轮值主席国是加拿大，甲台湾较友好，外界将这一摆机会看作是咱国际会关键年。行政院经贸谈判办公室指出，会透过各种管道争取加入，不过需要取得所有会员国的共识，不是咱会当决定。应该要考量符合高标准、遵循贸易承诺，要公平来做审查，不应该有政治考量。然后争取 CPE 成员早日做成有利对于我国的申请案。目前国际上申请加入 CPTPP 的国家，包括台湾、中国大陆、厄瓜多等7个国家。万一今年未当成功入会，明年后年的轮值主席国会拄到对中国大陆有影响力的澳洲、越南。到时阵，台湾想要加入挑战会更较大。行政院经贸总谈判代表杨金年表示，若台湾无法度加入，恐惊会限制产业竞争力，长期伫国内生产无业，可能损失成长1.6%的机会。专家认为，若会当加入，会对台湾的传统产业有帮助。我们跟纽西兰跟新加坡已经有贸易协定，如果你能加入 CPP 的话，视同你跟10国同时签个自由贸易协定。当然你会说台湾要降关税啊，台湾要降嘛，台湾也要降啊。那这别的国家也要对台湾降了，所以基本上是互惠的。我们主要还是因为两岸关系的影响啊，所以面临到一些变数存在。台面上、台面下啊，有可能要尽量多争取、多沟通。得到多助。有其他专家认为，未来台湾甲中国大陆拢可能进入 CPTPP， 到时阵安怎解决伫 CPTPP 架构之下的两岸经贸关系？台湾恐惊就要做出适度的改变。也毋过现阶段也是要争取 CPTPP 相关的认同，才会当提升入会机会。记者综合报道。针对大法官对立法院这款刑司法违宪的判决，立法院司法委员会今日邀请立法院的秘书长周万来去报告。周万来表示讲，释宪的结果对立法权有限制。国民党团的总调鲍坤基嘛指控讲，大法官已经真做是执政党的党抢。也毋过，民进党团是认为，那白无应该抹黑大法官。立法院这款刑司法修法，经过宪法法庭做出多数违宪判决了后，争议要持续咧拖。立法院司法甲法制委员会2邀请立法院秘书长周万来报告，去互知影批评是事实行长，认为立法院长韩国瑜嘛有责任。周万来讲，释宪的结果确实是限制立法权。撇开秘书长的角度啦，
那我的说明是认为这个并比较法庭里面大概可能过大的对于立法权的一个线索。民众党团总调黄国昌批评讲，国会无法度制衡行政权，行政官员伫立法院讲白贼，只要负政治责任，若以刑事责任来裁罚，就违宪。互总统赖清德变作是超级大总统。绝不屈服，绝不屈服。国民党团规帮人去到议场头前，表达对涉海案的不满。总调鲍坤基指控绿色大法官现此时变作是动抢，针对大法官认定立法院邀请总统各种报告并无约束力。鲍坤基讲，无欢迎赖总统去立法院，现在立样是针对立法程序合宪毋过有问题，反抗拿白甲大法官做恶。因为有这15位不知廉耻的大法官，把台湾打回一个专制、一个皇帝统治、赖皇清零的登基典礼，没有让在司法法制委员会里面充分的讨论。那个时候连大题讨论也没有，连逐条讨论也没有，连到底这个条文要不要保留都由主席裁决，就是因为没有充分讨论，最后结果才会有这么多的违宪条文。针对国民党团无排除甲这个代志要去国际社会，民进党团反倒转来批评讲，家己唔遵守宪法，颠倒要向国际传达错误的信息，要求都要遵照适宪的结果，启动后续修法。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北检侦办超输进口两个案件，包括前农业部长陈吉仲、现任的部长陈俊贵，和中央特产会前董事长林聪贤，早起同意被告的身份约谈。那今天被告身边有没有准备什么东西？农业部长陈俊贵二被出现伫地检署，以被告的身份去互约谈。前任的农业部长陈吉仲嘛伫同一天去互检方传唤到庭。同款是被告的身份，陈吉仲加入去北检，全程拢无讲话。除了有前后任的部长，这批新闻的名单内底，中央特产会前董事长林聪贤嘛包括在内。董事长，你会觉得很委屈吗？当时采购过程有没有什么问题？在新闻进前，林聪贤是笑笑啊，北检大动作侦办，都是超输进口案，三个前任甲现任的官员，面对国内前2年欠两的问题。依专按进口鸡卵，叫在野党也出来讲，那像涉及道理等等的罪嫌。拍什么拍了？好烦啊！我澄清一下，既然你不想被拍的话，有什么好澄清的？在1个月前，北检早就有动作，包括超输负责人金虎桥、中央特产会前执行长陈忠兴，几个人向约谈，信后请回或者是交保。今嘛北检搁再有动作，要调查专案敢是有涉及备案，采购的过程敢有问题。还有超输去用控诉讲，公司登记进前都已经把专案包起来，还有漏交报关税等等，拢是检方锁落来持续要厘清的疑点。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行政院按算3档要投入12亿来协助地方处理垃圾的问题。环境部长彭启明向台北市长张万安发话，请台北市嘛协助其他县市来收垃圾。张万安讲，彭启明毋捌甲伊参详哦，伊嘛建议中央对源头就要开始来进行垃圾的管理。目前台北市我们也面临各个焚化炉他们相对的老旧。2方面，我们也面临大幅整改的需求，所以我们必须考量到台北市焚烧垃圾的整体安全。所以我也建议中央其实可以思考怎么样从源头做一个管理。张万安表示讲，台北市已经协助桃园和云林等县市收垃圾，嘛强调讲，台北市推动随垃圾袋仔征收的专用垃圾袋仔的政策，所以一号垃圾减量65%，所以建议中央应该对源头垃圾减量来做，彻底来解决问题。再来关心日本众议院的选举，自民党失去56席，输甲真惨。自民党甲国民党组成的执政联盟嘛无法度过半，是执政联盟成立15年来上惨的一届选举。也毋过日本首相嘛是自民党的总裁石破茂是表示讲，伊无排除甲在野党合作，也毋过伊无拍算要辞掉首相。为27暗到2白透早，各地开票情况陆续回传各政党中央党部。最后确认的结果显示，执政联盟所属的自民党比顶届大减56席，国民党也少8席，两党总计胜出215席，无到众议院过半所需要233席，面临搁一摆失去执政权的危机。
ここに至るまでは相当に厳しいねと思いますし、それ選挙の途中というかな、半ばぐらいからこれは相当きついねということは実感はしてましたね。主要在野党方面，立宪民主党席次大进步，增加50席，摕到148个众议院席次。兄弟分家的国民民主党也为选前的7席大有进步，摕到28席。日本卫生会虽然落6席，也毋过本届犹原有38席的实力。对此，捌伫2011到2012年担任首相的立宪民主党党魁野田佳彦公开宣誓要组成新的执政联盟，杀倒自民党。政権交代こそ最大の政治改革と言っている以上、そのチャンスがあるならば、この選挙の結果を踏まえて各党と誠意ある対話を始めて、特別国会にどう臨むか、あるいは次の参議院選挙どう戦うか含めて、そういう会話の第一歩を踏み出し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不过，为这摆大选的结果来看，自民党席次虽然有大的落败，不过191席犹原是保有众议院第一大党的地位，比立宪民主党甲国民民主党加总的176席也搁较济。就算搁加上卫生会38席，在野3个主要政党合计214席，也是无过半。石破茂已经表明，未失去党总裁甲首相的职务，未来朝野两大党安怎各自整合，互政局发展充满变数。公司新闻徐家仁编译。日本众议院选举了后，自民党甲国民党组的执政联盟无过半，政局的变动真大。有学者是表示讲，日本的政治无安定，说来又有美国的总统大选，区域安全得爱特别注意。第50届日本众议院大选结束，从席次465席内面，自民党甲国民党所组成的执政联盟席次减少真多，只敢剩215席，互人讲是历史性的大败。在野党甲无党派是总共摕到250席，现任首相石破茂将会面临着逼宫的问题。也和日本政坛进入动荡的新时代。自民党如果寻找维新党或国民民主党的合作的话，都会影响到跟公民党之间的合作哈，因为这些政党的政策立场上面差距过大，可能日本会有一段时间是属于政治不稳定的一个情况。我觉得日本内政越乱呢，对中国来讲越好。美日安保条约里面的修正或补充，对日本来讲，他当然是希望说能够强化他的联盟的这个稳固性跟机动性。现在因为石破茂自己的地位都不保了，所以说你还要再谈接下来联盟，我觉得目前来讲都是非常危险的。学者分析，日本的政治状况不安定，再加上将要进行的美国总统大选，拢有可能影响区域安全局势。就要注意中国可能会趁机会有动作。不过，美国在地协会主任郭立言伫这份接受访问时阵讲，无论是民主党候选人贺锦丽，或者是共和党候选人川普当选，美国的印太战略加对台政策，包括军事合作加经贸交流，拢未有相大的改变。对于印太这个地区，我觉得那个影响不大，特别是因为大家那个很担心中国，觉得一定要那个巩固我们的同盟关系，一定要那个加强我们的合作能力。副总统怎么看古立言的专访，说愿意帮忙破除以美论？郭立言也讲到，甲顶一遍驻台期间比起来，台湾社会即卖怀疑美国的论调更加明显。伊强调会积极甲各界沟通。并且讲外界唔免担心台积电去美国投资会去台化，因为台湾的优势真多。因若对台军售的部分，郭立言讲会继续提供无对称作战武器，强化台湾的后备能力，达到两化军事平衡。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印尼有全世界上济热矿卖饼真做东南亚的电动车中心。今年7月，南韩汉达汽车伫当地区世界上大规模的电池厂。印尼政府嘛望讲，阁有其他的国家去投资。说伫印尼，也是东南亚第一间股市上大电动车电池厂的生产线顶，规排机器人超过当咧轨道上精准的组装电池。南韩现代汽车联手 LG 同齐打造这座开11亿美金的工厂了后，印尼即马更加扩大寻求增加投资，目标是就此加做东南亚电动车中心。根据当地媒体报道，中国汽车制造商50才宣布要伫2024年底进前，伫因的印尼工厂生产电动车电池。Right how it's getting bigger and bigger the electric vehicle market.
因为有全世界上大的热度量，也毋过就算有资金，又往有真侪挑战，加工、加提炼能力无好，加其他类型电池兴起，像中国采用更较俗、安全性更较悬、寿命更较长的磷酸铁锂电池。另外，环保问题也袂当疏忽，热控开采需要心灵抽查，拢是大挑战。Just by having a nickel production doesn't mean we can rule the entire supply chain of electric vehicles. Right now, we produce about half of global nickel production, but you only have about 0.4% of the battery production capacity. 根据去年经济部2024年电动车销售20万台，成长3倍。刚属于当接10国表示，主要汽车生产国的泰国目标设定2025年加做电动车生产重镇。2023年，纯电动车销售7.6万台，也是竞争强大的对手。公司新闻5连编译。台积电伫顶礼拜风声讲有卖晶片予中国的华为，美国商务部在调查。路透社上新的报道指出，中国华为的人工智慧处理器互发现讲使用台积电的晶片，台积电就随停止供货予中国晶片的开发商盛凌科技，嘛随有通报予美国甲台湾的政府。为了要阻止特定客户将台积电生产的晶片流入去华为的手内，台积电伫最近除了向美国甲台湾两边的政府通报，也切断对某一间客户的出货。但是美国政府甲台积电拢也无对外回应。但是有美国科技媒体指出，这间和台积电切断供货公司就是中国的晶片开发商盛凌科技。往上可能会查股东的资金来源，往下会查客户，甚至是终端应用的方向，所以往上的这个部分可能就有好几层的白手套，然后往下的话，晶片可能也会出现多次的转售，然后再回到华为的手中。路透社报道，半导体研究机构伫最近拆解华为升腾910B 处理器，发现内面的晶片就是台积电的7奈米制程晶片，而且这个晶片又搁加盛凌科技向台积电落单的晶片同款。其实早伫去年6月，美国商务部就已经派区域出口管制官来台湾的 AIT， 要确保台湾的科技业者供应商未违反华府的规定。Overseas, conducting regulatory compliance and end-use checks at companies to make sure that items are not being diverted to places and end uses and end users that shouldn't have access to those items. 而目前，台美正伫咧展开详细调查，台积电进前北讲，全力遵守所有适用规定甲法规，强调自2020年9月中以来，无搁再供货予华为。美国应该会改变方法，针对每一个客户增加审查的力道，也就是要了解他背后的客户是谁。但是这样做其实还是很难防堵，只是增加了这个审查的时间。根据台湾的官员讲法，台积电是发现供货予这间客户的晶片用伫咧华为的产品了，决定停止供货。伫未来，美国政府要如何改变防止的方法，引起科技业界高度的关心。记者综合报道。为了协助部分家庭短期照顾的需要，劳动部预告要来推动多元陪伴算点钟的移工适用责任制，每个月工作时间上侪288点钟，薪水是有4万外块。也毋过外界是批评讲，这有可能会造成移工甲本国劳工做同款的势头，刷掉无同款薪水的问题。早起都有10外团体去立法院抗议。多元陪伴，人就血汗。10几个社福甲劳工团体代表，二八早起到立法院大门口头前抗议，因为劳动部永远长照欠工的问题，伫最近有高核定多元陪伴照顾7万计划，简称多元陪伴重点义工，即个若有7工会让定数意见，二八是上尾工。若是无甲民间团体对话，也可能造成义工抑个本职劳工共工无共薪水。移工跟本劳的那个劳动条件呢，是移工多了1.8倍，那薪资呢，本劳呢却少了1.2倍，那其实就是不是同工同酬。社会团体表示，劳动部伫最近有国的多元陪伴计划方案，只要成立满5年的财团法人或者是公益社团法人，拢会当委托中介引入外籍移工，适用劳基法第84之1条的责任制。每个月工时上侪288点钟久，每工上侪14点钟久，一个人连续做12工，共计有8项期工的记录。而且使用长照服务半年的人就让免凭巴士量表，
降低聘货看护工的条件，也对长照公共化不利。多元免评上路后，只要连续使用6个月的长照2.0的服务，就可以去申请看护移工。其实这已经把长照政策变成6个月的短照服务了。对此，劳动部回应讲，将会配合卫福部整体长照的政策，继续收集社会意见，检讨现行看护移工申请的方式，简化程序，提升照顾的品质，强化被看护者照顾环境。另外，也积极伫咧推展多元陪伴照顾服务试办计划，按算伫113年2月进行开始办理。记者综合报道。有民众反映讲，食中药的效果有限哦。卫生福利部中医药司是表示讲，健保给付限制中药的药价，影响到药品的浓度。呼吁健保署的给付应该改做一项一项的药品来定价。有中医师嘛建议讲，中药给付的制度若要改革，应该着爱先做讨论，互中医界有共识。自从新冠疫情过了，传统的中药材用量大幅度增加2成到3成，那成本增加也阁欠优化。但是健保给付中药一工只敢若37点，算起来差不多33块3。这互医生伫咧开药啊时阵白下白手，就惊讲药啊若伤贵无够成本，也惊讲药啊若开落去病人食了无效。不管西医或牙医，其实都有针对每一项材料都有它的计价的方式啊。这样子，医生在看病或民众在健保的一个使用上，不需要去考虑药材的成本。卫福部中医药司司长讲，健保介绍相关的进步，限制药品的浓度，希望健保署自每工定价改做按照项目定价。比如讲，胃肠炎的药啊成本较低，几乎会当调较低咧；当前的药啊就调较悬咧。个人他专业的一个陈述做法，在健保方面也不是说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还有很多的协商的过程。不过，中医师认为，这卖制度已经实施30几冬，若是要改，爱中医内部有共识。伫咧健保永续经营的考虑下，建议先对癌症一个急冻症开始做，改做按照项目定价，比较符合实际需求。如果对于急重症，我们可以着项的计算药价，就不会说因为医生考虑到药价而用比较这个效率比较不好的一个药物。中药药材的介绍会对着气候变化做波动，亲像酸2组抑个5年这款较贵的中药材，介绍拢比30年前成长3倍。伫第一线的中医师，即个人先提部分的检测费来补贴药价，也正做现阶段中医师共同拄到的难题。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半导体技术领先全球，来当甲人工智慧甲半导体技术整合应用伫医疗的领域，有机会当加做咱台湾的第2座护国神山哦。国科会推动智慧医疗三合联名计划，今仔的展示成果，那么做伙来了解。病人才拄就救护车，救护人员就赶紧使用探头，将影像传登去病院，予医生诊断，把握救命的时间。这是国科会8一展现的智慧医疗三合联名计划成果，希望借台湾 AI 技术结合医疗，提供准确的医疗环境，帮助偏乡的居民，会当有在地治疗、在地脑化医疗服务。未来呢，我们希望说，透过这样医疗，透过科技，可以从 hospital 去到家庭当中，然后加惠一些，将来我们可以在国人也不用花太多时间在医疗院所当中受到相关的服务。为着要增加医界、科技界的交流，国科会8月邀请高雄长庚病院甲中滨秀团病院分享因甲国科会合作的成果，未来会伫国际上展示计划成果，让世界看见台湾的科技医疗。从术前、术中、术后，然后都可以让病人更加安全，然后让医师更加安心的一个 AI 的手术系统。大家都知道哈，没有人要给第2名开刀的，你知道谁是第1名，只会找他，不会找第1名。所以我们这个平台，尤其在医疗软体上面呢，只有第1名，没有第2名。国科会对111年开始投入5亿的资金，甲各大的医疗院所、学校来合作。目前计共有18个智慧医疗计划。国科会希望将台湾的科技技术结合医疗技术，达成双倍的效果，建立全方面的智慧医疗服务。记者陈阿选、柯敏哲台北报道。
来看台中的自助洗衫店的数量全国上济，也毋过无亲像台北还是桃园有定安全管理驻地条例，所以民众是烦恼讲洗衫店设伫徛街区，使用假数会有风险。台中市政府是表示讲，因现在法规已经有规范，未来会加强稽查。衫伫咧洗衫机内底滚价，民众生活形态改变，自助洗衫需求增加，咖啡店愈来愈多，但是店家常常以天然气加速作为机器运转的燃料，有民众烦恼公安问题，但是也有人感觉影响不大。如果他是在住宅区里面的话，他没有好好的规范，如果发生什么意外的话，没有人有办法负责，或者是找不到那个规范，其实对周边居民都没有保障。从来不会想说把衣服拿去外面洗，对不对？因为家里都有洗衣机啊，不然洗衣机卖给谁？根据财政部统计，去年6都自助洗衫店，台中413间上多，数落来是桃园、高雄、新北、台南甲台北。今年3月有一名台中男子，直接扔入去滚筒洗衫机内底耍，影片引起了批评甲公安纪律。不过目前敢若有台北订有自助洗衫店安全管理驻地条例，桃园是今年8月预告制定驻地条例草案，台中目前无专法。有业者讲，逐年雅士公司拢会来检查讲线，家己逐工也拢会巡场，但是业界品管不一，希望会当有强制规定，对业者甲消费者拢是保障。应该要强制一点比较好啦，因为我也不想要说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它这个是属于那个瓦斯类的，它爆炸的话不是在里面爆炸，它也会弹出去外面，左右邻居保护的话哈，是对相对的对他个人也对那个消费者也好。本局已将自助洗衣店纳入每年天然气查核的重点，并督导公用事业加强宣导业者加装微电脑瓦斯表或紧急遮断设备，以提升用气安全。警方局表示，自助洗衫店上主要的公安问题是火灾甲噪音，甲一般民间市场发生火警是相同。依照内政部消防署各类场所消防安全设备设置标准办理就有够。未来会将自助洗衫店列入每年天然气事业查核重点，鼓励业者加装微电脑加数表，或者是紧急中断装置，以提升用气安全。记者台中报道。台语的认证考试愈来愈受到重视，统计显示讲，18岁以下的报名人数，112年甲111年比起来增加2倍外，已经有超过13000个人报名哦。一档2届的认证考试，每年的3月去拄到2礼拜连假，都台语老师真烦恼讲，会影响到参加考试的意愿。不管是伫学校上台语课，也是普通时做伙读台语囡仔册，这几年哪来哪侪囡仔愿意学习台语报名认证考试。根据认证中心统计，111年18岁以下的报名人数是6528个人，到112年人数来到13568个人。每年3月考试到11月15拢会使报名。不过最近有国校的台语老师是表示讲，考试日期经伫28连假迄礼拜。恐惊会影响家长带囡仔参加的意愿。家长从开学的时阵，伊就可能也开始去安排3天连假的这个假期的这个部分。啊，基本上囡仔对这种要考试，就是学校啊足大力甲伊鼓励得着。但是就算讲学校真认真伫杀这个台语认证这个物件，但是家长可能有伊私人的这个行程的这个安排，所以无一定会同意讲囡仔去参加这个台语认证。台语老师也表示讲，亲像客语认证会特别让过3天的连假甲重要的节日，规年当有10几个梯次会当竞选。若是学校报名人数有够，阁会当有9班测验的服务。希望其他本土语的认证会使比照办理，安尼更较方便，也会当提悬认证的人数。教育部嘛会来评估，若是有确定延期，我嘛会赶紧来公布伫即个认证的考试的网站，未来嘛会做伙来考虑即个连假的情形。另外，教育部也表示，对110年开始，针对团体报名人数较侪的学校，若是学校愿意，设备也符合规定，教育部会安排学生直接伫学校考试。未来若是有增加梯次的需求，教育部会评估是毋是要来调整。记者张家佳、曾俊佑台北报道。
来看，经过3个月的讨论，第2届国家语言发展会议将结束了。文化部长李万是表示，未来上重要的工作就是推动语言平权，一定爱拍拼用各种的方式来推动，让大家人会当骄傲来使用家己的语言。文化部嘛继续来推动国家语言研究发展中心设置条例的立法，争取国家语言整体发展方案2.0的计划。议会会议自7月到今，就跟各界针对台语名称有真侪争议和讨论，就是惊台语变做新的霸权。文化部长在正式大会中回应的时强调，即马侪族群语言拢是国家语言，未阁有独尊某一个语言的状况。文化部嘛表示，未来为着要促进社会通有愈侪接触无共语言的机会，打算要透过打造语言产业，增加侪国家语言的就业机会，嘛互少年家在学习的时愈有动力。原住民语言或者客语的语族很害怕。这个台语的语族的会又成为新的霸权，因为它人口真的比较多。我想应该是不会，因为我们50年来都强迫讲华语，讲其他方言都要挂狗牌，这就是一个政治上的最大错误。现在我们要把这个错误扭回来，是会经过一个时间。另外，为着要让台语、原住民语等等的国家语言通有全面性的语言政策来支持和施行，行政院在今年6月宣布通过国家语言研究发展中心设置条例草案。伫咧英国威尔斯嘛有通过立法成立小型的独立机关。威尔斯的语言副政员表示，因除了爱规划发展威尔斯语的语言政策，目前讲威尔斯语的人口仅50万，只占总人口的16%左右。因希望在2050年达成100万人的目标，因嘛着监督政府敢有达成目标。Independent of government, we are there to hold them to account, but also to provide advice on key policy issues. Now, these range from education, health, broadcasting, planning, housing, and so forth. And we also have a specific duty to publish a report every 5 years on the situation of the Welsh language. 因为台湾未来要设立研发中心，学者张学庆表示，除了爱互民众面对家己的族群语言有正面的态度，嘛要确保各种国家语言通得到公平的主权和待遇。就是讲我平是人吼，我应该享有的语言权利，是没有得到国家的这保障，甲经费支持。学者嘛强调，虽然研发中心的设立已经得到行政院的支持，不过即马搁咧立法院等排审，所以讲会过未过还阁唔知。伊认为无论结果是安怎，民间有关是爱维持组织合作的精神，让台语通继续发展落去。记者卢尚如、邱昭阳屏东报道。来看屏东县的马家乡排湾组的艺术潘雅丽，伊专门研究画陶冶的保存哦，嘛利用这种叶啊设计真侪生活用品。那么做伙来看卖。画陶叶甲切落来了后，厝的是叶仔甲基骨中央的迄段，拍打了后，才搁照粗的甲幼的去分，卷做一捆一捆。来自屏东的排湾族原住民潘雅丽，用真侪时间去研究安怎甲画陶叶变做好看佮耐用的生活用品。编这件事情没有花我很多的时间，反而是认识材料，去认识它，去熟悉它，然后什么样子的天气，什么样子的。方式会让这个月桃会比较好编，这个我花蛮多时间去做这件事。画陶叶若拍有够假，做出来产品会当用10档拢袂歹。潘雅丽认为这款来自部落的技术应该爱互更较侪人知影。为了推广排湾族生活美学，伊甲原住民的花草提调，改用布料，互传统的编织手工艺有新的风格。加一个搁一个的卡棒，全部拢是伊的设计。我告诉我自己，我不是要卖给原住民。我是要卖给就是其他的族群，因为我觉得其他族群它的市场比较多，比较量也比较多。我可能在这个材质的布料上面，我就会舍弃一些原住民的图腾。对潘雅丽来讲，画陶叶是原住民生活的代表，嘛是人甲大自然的连结。希望这款编织手路唔但传达永续经营的理念，也互部落的文化延续落去。记者综合报道。2024年，台湾国际人权影展目前正在巡回放送。最近来到嘉义甲独立册店台湾读书室，做在地店头做伙办活动。头一场就办伫嘉义的旧家甲，配合导览，望讲互民众会当对人权的意识有进一步的了解。
伫家边仔小路上界较早的历史。2004年，台湾国际人权影展家己市的活动，主办单位唔但要伫家内底放电影，佮配合地方创新团队设计旧家的行头活动，配合暗时放的纪录片，全民感受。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我觉得它是真实而且令人恐惧的。对台湾人来讲，咱像自由，那敢若空气共款，大家平常时无啥感觉到。啊，不过即马伫咧家内底，大家可能搁较感觉到讲，哦，这个自由的珍贵伫倒位。2024台湾国际人权影展一直到11月15日，会伫全国巡回放电影。家己市的独立册店透过自由串联的方式来举办，头一场的活动就建立家己旧家内底，要透过空间甲活动结合，加深民众对人权的意识。这部纪录片里面看到中国的现况，就是它有时候其实是很无力感的。那个无力感不只是来自于，这个他遭遇到的情况，我觉得更重要是来自于这个体制，还是讲这个国家是对他的这种压迫。会使了解讲，咱台湾的民主的过程是真无简单的，啊嘛真有可能一个啊，咱都已经失去这个自由的机会。所以希望大家拢会使珍惜台湾的民主。这摆人权影展，家己地区计共16场的活动，会放送9出电影甲3出短片。主办单位之一的台湾图书室表示，这影片平常时较看袂到，但是甲咱的生活有真重要的关系。希望透过活动，会当让民众对人权的议题有更较深的认识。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台湾沙球选手李介平昨伫亚洲高球巡回赛泰国国际赛摕到冠军，有36万块美金的奖金哦，差不多是代表1155万。另外，伫日本举行的美巡锦标赛，咱国选手潘庆忠目前是第6名，卢俊安是第16名。29岁台湾高球选手李介平，用前3回合比标准间少14间的196间，而且是5个人并列第2的成绩，进入最后一回合。这嘛这位是美国选手克里斯汀班基伫第17档标准间5间的Eagle Park，把球送入去洞内。李介平的对手也有韩国的加拿大一名选手李泰芬，第16档标准间3间。这个开球和现场的观众拍波啊画好，正精准的送去你果岭向洞口过去，一档拍出 birdie。原来美国选手威廉恩第13档拄间也摕到 birdie， 世界各国选手精彩的表现。不过李介平愈来愈好的表现上轰动，这是伫第8档的 birdie 拍，会让看出伊对快速果岭的适应真好。第4回合伊总共有8个 birdie。第17档第3间球飞过沙地，精准地落伫咧正头前的果岭，伫洞口附近停落。这档如果是一面正水的 birdie， 到上尾第18档，一个拄间成功摕到 birdie， 总成绩伊比标准间少21间的259间排第1名。这么就看威廉恩伊第18档的表现，这个时阵李介平伫咧比赛的表情，互镜头看到。威廉恩这球一定爱入，照法度甲李介平拍延长赛，不过也球无入，所以李介平摕到冠军。比赛后，伊讲伊家己自去年球季结束了，就小可改变伊拍球的方式，而且表现愈来愈好。伫过去伊伫咧亚巡赛，捌摕过2遍亚军，5遍拍入去前5名，甚至伫2015年亚巡菜鸟季差一点就摕冠军，但是尾也拢无摕过冠军，这嘛总算摕到。伊讲这礼拜真正互人欢喜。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来看中国的上海哦，今年的万圣节禁止办活动，一个下闹热的所在，佮派真侪警察来巡视，要抓万圣节违法变装的民众。一台搁一台公安箱仔车摆伫路边，道路两边各用路障围起来，穿黄色服饰的中国警察徛伫路边巡视，检举出地穿万圣节变装服装的民众。保护，拍照保护啊！都带走了吗？为了防止民众变装上街路，上海当局提前差不多1礼拜通知各机构甲店家业者，提醒绝对袂当办万圣节活动，禁止所有万圣节装扮，若无得要求暂停营业。当局佮为10月25开始出动大批警察驻守伫上海古乐路、中乐路、淮海路，还有复兴公园这人潮较侪所在，出地穿万圣服装的民众，各个管制维持到10月31。在这日进前的周末街路，陆续有民众因为参加万圣节的派对，和警方带登去公安局，佮严格限制记者访问。可以拍摄，可以发，但是不能随意篡改，不能掐头去尾，了解啊。
上海检举出题万圣节的搞怪服装，是因为2023年的万圣节是上海新冠疫情解封了后的头一个万圣节，有少年人扮作检验的医护人员，反映过去3冬的新冠疫情，有人身躯打满白纸，呼应2020年的白纸运动。不过也是有部分民众违反禁令，着着落雨天揢雨伞，甲服装炸掉的，也是真正行过改变严格的区域。组织去人少的巷仔内，也是天桥，也是有万圣装饰的店铺进前翕相过节，来应对中国警方的处理。公司新闻台是董朋友。改编日本漫画动画《进击的巨人》连续放送10档咯，已经伫2023年煞过，嘛有改编做音乐剧。今年的10月即马要伫美国纽约来演出，那么做伙来欣赏。日本演员江公乃梦演主角王爱莲伫咧舞台顶甲始祖巨人伫咧空中决斗的场面。进击的巨人2.5次元舞台劇改編自漫畫畫家連山創嘅暢銷作品《進擊的巨人》。それを愛してくださる皆さんがニューヨークにたくさんいると。それで僕たちはどうしてもこの海外公演の初演をニューヨークでやりたいと、そういうふうに願いました。2.5次元作品是舞台劇嘅形式，加動漫加電玩遊戲改編成做真人舞台劇。舞台頂用多媒體呈現場景設計加舞台效果。進擊嘅巨人音樂劇結合演唱加舞蹈，無共嘅表演形式，展現加源自同款嘅世界觀。演主角嘅演員江公乃夢講到演虛擬角色嘅感想。僕は生身の人間が持つ放つエネルギーってものすごく大きいものだと思っていて、例えば映画とかアニメからもらう映像からもらう力とミュージカルとか舞台とかからもらう力って全然違うものがあると思いますし、そういう意味ではアニメや映画化した作品を次またミュージカルで生身の人間がやるっていうのはかなりこう心にくるものがあると思うので、私が大好きなミカサだって思ってくれるように忠実にっていうのを目標に役を作ってきました。進擊嘅巨人伊嘅背景是設定伫咧人類甲食人類嘅巨人同時存在，原著漫畫佇全世界已經賣出1億4000多版本，年底將會登記東京巨蛋演藝廳繼續演出。公司新聞張淑芬編輯。下報報天氣，咱來看各縣市詳細資料。北部地區上加23度，上懸25度。中部地區上加24度，上懸30度；南部地區上加26度，上懸31度；東部地區上加24度，上懸30度；華東地區上加21度，上懸27度。再來看未來3天的天氣。感謝觀眾朋友收看公視台台下晡新聞，我是陳淑君，明仔載下晡3點，咱再會。